弟弟开得很精彩哎，右乳开得很精彩，怎么样？好。我本来想说，应该就只是喷湿一点点而已吧，就你看一下，我刚刚在外面洗了个澡。我穿深色的看不太出来，但是我已经外在最里面那一件都湿了。我现在也是，我是啊。裤都湿了。那怎么样 ，Teddy？ 你曾经想说你想当赛车手，今天什么感觉？就是下次我会晴天的时候来玩，但是下雨天玩这个不会减少我对成为赛车手的梦。右乳呢？那我刚刚让你让很多年玩。我发现啊，那你不让我啊？是啊。那我刚刚是各种让他，我就不让他的话，真是。他一直撞我，水肿，不要撞我！但是我都很痛我都是在那个最右边的角落被挡住的时候撞他，你有发现吗？超痛的，撞一个我整个脊椎都往撞到椅子，好不好？没有啦，轻轻的啦。哪有轻轻的？告诉你开快一点嘛。来，两位看一下两位的屁股，看一下，转过来给镜头看一下。看不太到。他屁股湿了，他的意思屁股不湿的。你看我衣服黑成这样。好。哎，我刚刚穿的是粉红色，对不对？怎么变黑色？先弄里面没光。对啊，我觉得很好玩，以后还会来玩。OK， 好，谢谢。